我要让这一千万人的舞台用四根大柱子撑起来，都市再生，产业再创生，智慧的交通，扶老携幼照护。如果我当市长，我不但是要把三重建设成为台湾 maker 制造者的基地，我还要让莺歌不只是我做的陶博馆，不只是我开辟的陶瓷老街，不是只有一个馆，不是只有一条街，我要让莺歌成为公益城市，我要让莺歌文艺复兴。当年我可以把地瓜办成金山地瓜节，今天他们这些年轻人也很想把地方的特色能够做好做起来。我们有这么样独步全台湾，却没有人给他们尊敬通路，他们每个都碰到很多的困难。如果是我，我一定立刻专案解决年轻返乡农民雄才大志的经营者，为他们突破一切困难。我一定会种在金山万里的大片杜鹃花海，让大家会来，会想来，会一来再来。我们台湾新北将会是多么的精彩，我们的产业将是多么有的有将来，这就是我的产业地方再创生啊。